好，现在教这一款9件式，就是里面它原件有9个的那个医生组哈，医生扮家家酒的玩具。那比较特别是它这个有附这个医护箱，好，还携带方便，好像真的医生要出门哈。好，还有就是它里面有几个配件是有灯光、音乐、仿真的效果，那玩起来又更真实哈。那这一款来讲算是扮家家酒医生组里面算比较大一点的哈。然后介绍它的原件。那首先我先介绍它的箱子好了哈，这个手提箱哈，可以提着哈，然后手提箱也蛮大的哦，好，这样打开可以锁起来和扣起来，好，打开，好，那它里面你如果全新的话，它是会附模具的哈，就是各自把它东西放进去这样子。好，那如果玩到后面觉得太麻烦，你要抽掉也可以哈。好，它附这个手提箱，然后盖起来，对准就可以卡起来哈，这样卡起来哈。好，那我现在介绍它里面的一些道具哦。那扮家家酒那个医生组里面最重要是听诊器哦。那这个像听诊器，这个都软的哈，可以如果有这个就最像医生了哈。好，那这一款比较特别是，它还有声音效果，所以当你放在压下去的时候，会亮灯，然后还仿那个心跳声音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一款就是这个听诊器最特别。那其他就是剪刀啦哈，塑胶是安全的哈，这个都没有毛边哈，放心。好，然后这个看牙齿这个也有灯光。好，在这里哈，这有灯光哦，这一组也有灯光。然后还有灯光的是，这个也有灯光，好，这个也有灯光，好，那其他就没有。那像这温度计，它只是这边推的时候可以假装你现在38度，好，37度，好，这个就没有。然后这个针筒它压下去它弹回来，它拔不出来，所以不用担心会掉了哈。OK， 好，那这是假装是药品啊，它是名牌还是宾利卡之类的。好，所以这一组的医生组还不错。